哎呀，鸟人抓人啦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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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超级鸟人，来给你们表演一个徒手抓飞机。啊，没有抓到，没关系，我们再下去抓一个人玩玩。嘿嘿，我就喜欢抓个人虫。来，这里还有一个飞机，你别走。哎呀，这里有一个人虫，抓它。哦，这也没抓到，搞什么呀？这些人类这么狡猾了吗？完全抓不到。哎，这个飞机可以抓一下，直接被我抓爆了啊！来，这边还有，你们别跑，随便让我抓一个也可以呀。好，你们欺负老实人。这里有一个，哇，终于抓到了一个，哈哈！哎呀，我还抢过了他的武器啊！来，这个直升机怎么来了呀？来的也太快了吧！我还没有准备好，你们就来了！来，打飞机，我最喜欢。搞什么呀？我最喜欢打飞机，没有打到。好，那我就换一个武器啊，兄弟们！来，拿上这一个流星锤。哇！啊，这个流星锤不好用。来，我们拿上这一个地雷，把地雷扔到街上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炸飞这些汽车了。来，先放一个啊，这一个放到这里还是不错的。好了，来，我们再来拿一个。好，这一个拿上，这一次我直接飞起来啊！飞起来，放到马路中间。稍等片刻，兄弟们看到了没有？这一个汽车都被我抓飞了。来，我们再回来拿上一个武器，拿什么呢？就拿这一个火箭炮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表演时间到了，我要打这些飞行器。哎，这个飞行器打不到，那咱们只能盲打了，往天上随便打一下。哎，这就打到了。好啦，接下来谁还敢来打我？兄弟们，这里又来了，来呀，有种你飞过来，我就打你了。好，这一个也打，直接打飞了。这里还有，直接打，哇，你别跑，咣叽一下。好，这里也是一样，哇，这么多的飞行器，啥也不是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边还有人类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狙击手啊，问题不大，先把这几个飞行器打掉。直接打掉4个，牛不牛？就问你们牛不牛？不着急，这个房顶上还有2个狙击手。来，先把这边这个打掉，然后再打这边这一个，稍微有点倾斜，改变一下方向，应该没问题了。来看一下，哇，直接打掉了。哎，这几个飞行器也打掉，不好，直升飞机又来了，而且他还带着特种兵啊！你们也太看得起我了吧，派特种兵打我。好，那我就不得不还击了。来，直接打这一个大飞机，哇，哎。打不到吗？打这一个飞机不行，那是不是要打这几个大兵呢？来，我们试一下，先把这一个无人机打掉。好，这一个也打掉了，然后再打这一个人类。这就可以了。不过这一个直升飞机跑掉了。哇，你跑这么快，你以为你能跑得掉吗？你等着，我等一会儿就过来打你了。哎，兄弟们，什么东西在打我？哎，你们不要打我呀。好，我们先躲起来，等到我们这个星星消失以后，我们再出去啊。好啦，基本上已经消除了。来，我们现在去找这一个直升飞机。哎，这里有一个人类，不过我们先不要动它，万一动它了以后，他们这些人类攻击我，那就麻烦了。所以我们绕过来打这一个直升飞机。来，先打2下。这一次打到人了，然后我的星星又出来了，所以我们赶紧飞过来，把这一个直升飞机打掉啊！来，瞄准，直接打。哇，这一个直升飞机被我打废了。不过这时候这些飞行器也来了，哇，这一个坦克飞机也来了。好，你们用坦克飞机打我，喂，搞什么飞机？
啊！你们这些人类耍赖皮，用坦克先打我，把我给打晕了。所以这一次我要把他们全部吸引出来，然后消灭他们啊！来，我们现在先打这些飞行器，等到这一个直升飞机出来以后，我们就打直升飞机。来啦，兄弟们，先把它打下来。哎，还是一样，打这个直升飞机是没用的，我们必须得打这些人类。哦，已经打到了吗？哇，已经消失了，被我打飞了。那我们继续等待第二架直升飞机出来，第二架直升飞机就会带着坦克。哇，你们可真会玩！不着急，先把这些无人机打掉。哦，这个坦克放下来了，那我必须得下来打它了。我最喜欢打坦克了。来，你们这些人类给我走开一边去！来呀，让我打这一个坦克。哇，兄弟们好牛呀，炸得满天飞！哎，怎么又完蛋啦？好啦，现在让我重新来打这个飞机。这个飞机又来了，兄弟们，那我们就不要客气了。这一次我换了一个榴弹炮，这一个榴弹炮虽然杀伤力没有那么高，但是它的发射频率高呀。我们可以利用它，很快就把这一个飞机消灭掉了。现在只剩下几个无人机，没关系，我们飞高一点，只要我飞得足够高，他们就打不到我。嘿嘿，啥也不是。好啦，等到这一个直升飞机出来，我们再下去打它。哦，兄弟们，快看这个直升飞机带着坦克又来了，又是无人机。哇，先把你们打掉，我然后再打这一个坦克。哇，打呀！还有你这个无人机，一边去吧！哎，打到了。好，接下来该我打这个坦克了。哇，好牛呀，被我直接打掉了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往上飞，只有这样才能躲过他们的打击。好，现在这一个直升飞机又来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打。哇，这一次他带的又是大兵啊，空降兵没什么用。现在我在上面，你们打不到我。哦，这一个飞机直接被我打残了，掉下去了。问题不大，我们在等着坦克飞机出来。现在我们终于有办法把他们给消灭掉了。来，离他们远一点。来啦，兄弟们，这一个坦克飞机也来了。哦，来打他。哦，直接打掉啊，还没有打掉吗？来，继续。哦，这是大兵直升飞机，不是坦克直升飞机。坦克直升飞机在边上，看到了没有？在这后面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一次他们同时出来了2架直升飞机打我啊！你们真是看得起我呀！不过这时候这一个坦克已经掉下去了。来，我们先打这一个直升飞机，来看看能不能把它消灭掉啊！biu，应该是没问题，直接打掉了。哦，在打掉这个直升飞机的同时，这一个坦克也爆掉了。原来他们是连体的，我只要打掉直升飞机，这一个坦克就会完蛋啊！哇，兄弟们，我简直太机智了。哎，兄弟们，这个海里面好像也有东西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些坏蛋都被我打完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些坏蛋基本上被我们打完了。哈哈哈！就问你们还有谁？我简直太牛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接下来我们要使用这一个 biu， 这一个 biu 是干什么的呀？怎么打到这个人类没有用，打到这个汽车好像也没有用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兄弟们，这个 biu 原来是电击棒，只要打到人类就会把他们给电的只剩一个白骨。哇，你看直接打飞了。但是打这些汽车没什么用，不过打这些人类也够用啦。只要这些人类想打我，那我就必须得还击，把他们打飞。来，打你，再打你。哇，兄弟们看到了吗？哇，他们很开心的样子啊！哇，又打掉一个，哇，又打掉一个，哇，又打掉一个。喂，你们可真牛呀！好啦，兄弟们，来飞起来，抓一个人虫。哇，我又抓到了一个人虫。来，带你飞。来呀，到我的房子里面去，我带你玩儿，哈哈，怎么样？好玩吧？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现在又换了一个 biu， 这又是什么 biu 呀？哦，这是冰冻 biu 啊，这一个也不错。看好，把这个人变成冰冻人，哇，直接倒下。哎，在这里只要持续1秒钟，他们就会消失，就会倒下。哎，你看这样就倒下了。这一个也是哦，这边有2个保安，哇，来吧，倒下。
这一个也倒下。哦，不过这个东西打这些车是没用的。哎，不要打我了，不要打我了！我要抓你这个人虫！来，我要抓这一个机枪，抓这个汽车，我要把你抓飞起来！哎，我还可以站在这一个汽车上面，这样的话我就无敌了。这一个机枪打不到我，哎，傻了吧！哈哈哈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待在这一个汽车上面，就没有人攻击我们了。但是我发现一个问题，我只要待在这上面就飞不起来了，兄弟们，看到了没有？我不管怎么跳都飞不起来，搞什么呀？原来这是一个 bug！ 哎呀，飞不起来，这下惨啦！